335呢，应用学的实例啊，简单机械，其实这些东西啊，国中都学过了，好不好？我很快的呢，带你看一下。来，首先看第一个杠杆，来，杠杆是什么东西？其实杠杆就是我们一直在玩的跷跷板嘛。好，还有呢，就跟我们之前讲的，哦，什么转轴啦，哦，什么什么力矩啦，那边有关系，好不好？所以我们很快看一下杠杆。
你家有什么事情吗？有什么事吗？我要去厕所。不行。你刚摆明了在讲话，还要厕所，凭什么？很急吗？还好吗？不然刚刚就上了。喝到过期的什么？麦片。麦片不会死啊，好不好？不用担心。我跟你讲，其实那个哦，那个是其实都打假的啊。我跟你讲，那都骗人的。比如说你买一个东西，它上面标明它没有防腐剂，你真的相信它完全没有防腐剂吗？对啊。我跟你讲，这些食品啊，根本没有人在检验。我跟你讲啊。最近出包了，才开始有人在检查。很多市面上很多东西，它标示的是不是真的？我跟你讲，老师都不太相信。好，所以那个过期啊，所谓过期个什么三年五年啊，过期了几天啊，几个礼拜、几个月，其实都还好了。而且那是麦片，那反正是干燥的东西，死不了了。死不了。好不好？好，快点！你刚刚听完，好，不要吵我。好，我今天早上你们害我被主任定，让我很不爽，所以我要定你。你给我认真一点，谁给我唧唧歪歪，就扣谁分数。可恶！扳手长这样，我刚刚说什么？难道我拿了扳手之后，我力气就变？我就变大力士吗？你有力士拿了雷神所有的锤子哦？不可能嘛！你的力气大小其实没有关系，可是我可以透过这个工具，能够让我的力量啊、的效益呢得到放大，了解吗？所以这感觉叫什么？你知道吗？这个你会发现，其实呢，我整个旋转的支点在哪里？我整个旋转的支点呢，在这个地方。我旋转的支点在这个地方，我的施力在哪里？我的扳手要往上扳嘛，这是我的施力。那我的抗力大概在哪里？你知道吗？我抗力大概在哪里？你的抗力大概是在这个地方，你可以这么画。因为你想把这个螺丝转开嘛，那螺丝一开始是卡紧的啊，哦、它跟螺纹之间彼此会有一个很强的摩擦力，哦、所以呢你会转不开。但是你会发现呢，此时啊，我的施力距离支点的力臂相当长，哦、抗力的这个力臂你相当短，所以相当于什么呢？我可以产生一个非常巨大的力矩，哦、来抵抗呢我的抗力，让我的把整个螺丝给转开来。这就是我们的一个简单机械的一个杠杆的应用，了解吗 ？OK， 就到这边。下一个轮轴，这都很简单，我都讲过了，我只提一些重点而已。来，这个轮轴的发展是相当重要。好，因为呢，有了这个轮轴的时候呢，我们才开始有什么车子啊，对不对？车子在我们人类历史上面是一个非常重大突破的一个发明，为什么？它缩短了我们人类的交通的时间，这个时间省下来之后，我们才能够做更多的一个发展啊，以及呢，我们的货物的一个运送才得到了一个更有效率的一个运送方式。不然以前早期都是干嘛？都是用人力在搬啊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样就是非常的辛苦。那轮轴的话是怎么样子呢？你会发现轮轴大概长这样子。这是它的测试图，好不好？那画起来大概长什么样子？
惯哦。你就想成呢，白色这个呢是内部的一个小圆柱，橘色这个呢是包围在它外面的一个大圆柱。好，那像这样的一个概念呢，就可以呢也达到一些省力的结果，了解吗？我们要怎么样能够省力，你知道吗？这地方什么时候用得到？面团。啊？做面团。什么团？那个面团的概念。啊，对对对对对对。没错啊，来，这个陈宇欣这个例子很好，擀面棍，有没有在家里用过擀面棍的？擀面棍是中间很大圈，然后两侧细细的让你推。来，那我问你一件事情，擀面棍是省力装置还是费力装置？费力。哎，如果是费力，我还拿它来，我还用它干嘛？我吃饱撑的。啊？是费力还是省力？费力。是费力哦。但是它怎样？对，可以吗？来说明一下为什么它费力，孩子。擀面棍这个我们出力的地方是不是内圈小圈的位置？对不对？所以就想要怎么样呢？我的施力在这边，我施力是在内圈，可以吗？那我的抗力呢？我抗力不是就是外面的面团吗？面团在阻止我前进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的抗力呢，一定是对大圈的哦的这个滚轮在做作用 ，OK？ 所以我抗力会在这个地方。好，然后呢，他们的转轴呢，一定是中心点嘛。我会说这段叫做 R， 这段叫做大 R。好，所以你会发现一件事情呢，我现在的施力呢，得到的力臂是比较怎样的？比较小，抗力得到的力臂比较少，所以现在谁比较厉害啦？谁造成的力矩效应其实是更大的啊？是抗力哦，也就是说你的手要出更大的力量才能够去抗衡这个抗力造成的力矩。所以像擀面棍那种东西呢，其实是费力但是省时，否则你要省力用什么来擀最省力，你知道吗？牙签。牙签怎么推？你看老师好轻松哦，可是你看他推到下个礼拜，你可以把这个面团全部推完。听懂我讲什么吗？可以吧 ？OK。还有什么？老师，那这样子要省力的话，要怎样才能够省力？什么时候这个装置是用在省力的？有没有？你们小时候有没有一个经验，就是去外婆家，然后要去那个一口井去打水，有没有这种经验？有。哎，对，有没有人有这种经验？没有吗？那时候我有。啊，真是太有意思了。好，没事，至少看过一些卡通吧。卡通应该有这些画面啊，有没有？白雪公主，龙猫应该有这个画面吧？忘记了。好，不管，假设我们想象你大概有这个画面。OK。可是我刚才说你要死。你就想一件事情，我们说科技是什么？始源于呢人类的需求嘛。我们打水的时候，我会希望我把这个水拿起来是省力还费力的？但是省力，放水其实很怎样？你那个一个水桶啊，一个小水桶装满水其实就很重，对不对？那你万一不小心哦，太重的话，你手一没力的话，它就整个流掉下去，就白搭了。所以我希望我们一口井把一口那个水拿上来的时候呢，我可以比较轻松的、省力的把它拿起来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的这个力量就要干嘛？你就要互换，什么意思？你要把水。你要把水绑着绳子连接在哪里？水要放在内圈还是外圈？水桶要连接内圈还是外圈？内圈。水桶要连接在内圈哦。然后呢，我手施力的那个部分连接内圈还是外圈？外圈。这个时候手是要在那边施力，这个时候呢，谁就比较厉害啦？谁的力臂比较长啦？手的力臂是不是就比较长？对不对？那这个时候我在打水的时候，我的水桶是不是就可以用比较省力的方式把它拉起来？可是省力的时候，毕竟就会怎么样？费时，可以吗？在国中都学过的概念，好不好？省力必费时，好。然后呢，省时必费力。但是不管是哪一种呢，都省不了什么？都省不了功，可以吗？因为你都是怎么样，把一桶水从井底拉到井口啊。你对它做的功是一样的，因为
因为它从井底拉到井口，它什么能增加了？胃能增加了嘛？哦，它的胃能增加量都是固定的。哦，所以你的简单机械呢，你可以省力，你可以省时，但是绝对省不了功。好，把这概念知道一下。好，翻过来，要讲最重要的滑轮了。力量要多少才可以把物体拉动？你知道为什么？因为
鬼啊？还有那个墙壁啊，天花板拉一半的啊。啊？天花板拉一半的啊。天花板拉一半。对啊。天花板在拉物体吗？哦。你自己解释不清楚，来这边。来，首先你知道一件事情，这是同一条绳子，对不对？我们说过，一般而言呢，均匀的绳子。整条绳子上面的张力会怎么样？会一样。OK， 那既然我右边有一个 F 向上拉，代表我整条绳子呢，各段是不是都会有一个 F 的力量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右侧有一个 F， 谢谢你，左侧的力量也会是 F， 所以就会有几个 F 来一起拉 W， 两个 F 会等于 W， 好不好？可以吗？所以二 F 会等于 W。所以我才知道，原来呢，我只需要出负重一半的力量，我就可以把它拉起来。所以我知道动滑轮是怎么样，是省力。可是省力臂怎么样？那为什么它费时？为什么它费时？那这其实是怎么样，你知道吗？这个算是费力的，因为你没省到力就算费力啊。而且它是改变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接着做下一个讨论，滑轮组。发现呢，来支撑这个负重的其实是这两个张力。
只要出物重一半的力气就好。那为什么要这样子做呢？因为你看你这样子拉好啦，向上提好不好啦？不好施力啊，所以我加一个动滑轮来改变它的施力方向，让我整个运作呢更好运作，可以吗？加一个进滑轮改变施力方向。对啊，怎么样？有问题吗？你刚刚讲到滑轮。哦，好，那就是动的是定滑轮，可以吗？今天不太爽，好，讲话都有点语无伦次，还不是你们害的？怪我。当然你们啊，换人。好东西。我告诉你自己要知道了，好不好？丢脸丢到外面去，自己在家里关起门来，什么事情都好谈嘛。啊，你丢脸丢到外面去，那我就没办法啦。每个人都一样哦，你不要以为这一次不是你负责的范围就没事哦，早晚会轮到你的。如果你用一样的侥幸态度的话，好是这样子，再来，这只是国中的程度而已。接着你还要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位移。我问你一件事哦，这是一段绳子对不对？我这边如果下拉十公分，现在物体会上升几公分？刘静雅，你怎么会是五公分？我拉十公分欸，我拉十公分，这物体上升几公分？我这边是一个绳子，我下拉十公分，我像是拉拉拉拉十公分下来，这个物体会上升几公分？十公分嘛，对不对？很合理啊，我拉十，你上升十嘛，你完了。你笑得有点尴尬了，哦，你这捧场哦。
键所在，包含这个力量，这些笔就是解奏华伦的力学题目的关键。为什么？啊？什么？为什么废话？该你呀。你这样这样有解释哦。我跟你讲，如果你们读书都是这样读的话，你永远学不好。VA 除以 SA 干嘛？其实很简单嘛，我们学过一个公式啊 ，S 等于什么？所以呢，在我初速度是零的前提之下，我的位移跟加速度会是一个成正比的关系。什么意思？位移比二比一，加速度比自然就是多少？这些东西请你要把它记熟。好，这些你要把它记熟，可以吗？好，以上就是华伦的一些要注意的地方。别急嘛，我先解完一题啊。而且同学不在啊，中午在抠吧。啊，中午有人不在啊，是你自己要问的。中午人不在，谁不在？还有礼拜一啊，礼拜一第一节，中午啊。不行，我这要中午，我妈去做顺便报告。做什么顺便报告？中午在机器在。啊，对啊。机械不在。哎。先解130页第一题，关于。
们先用整体法来看。你看整体法又来了，所以我才说第三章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章节，它会把东西全部整合在一起。你这个地方学得好，我告诉你，第三章只要学得好，高中物理你已经学完将近一半以上了，我不骗你。第三章你学得好的话，高中物理呢你会变得很轻松，好不好？来，整体法怎么办？我整体是静止的，那你就要想静止的概念是什么？合力等于零嘛，合力矩等于零嘛。啊，我们先看什么？先看合力等于零啊。向上总力等于向下总力，所以向上总力总共有几个力？来，一二三四五六叫六力，真的是这样子吗？对，眼睛看你会觉得是六力。哦，那有一些人呢，万一你比较不小心的话，你就写六 T 等于那个六百加八百，这样就完了。六百加两百，你就完了。因为你要实际观察一下，六百跟两百这两个都是向下的力，是谁是真的有跟这两个物体直接有接触的？跟他们直接有接触的人呢，才有办法把他们向上拉拔，了解吗？所以哪一个部分的绳子是完全没有跟两百或跟六百有直接接触的？哪一个部分？这一段完全没有碰到它，也没有碰到它，了解吗？了解吗 ？OK， 所以你要列合力等于的话呢，你必须要向上总力是二 T， 二 T 加 T 加 T， 这些向上总力等于向下的，向下的有谁？六百向下，加两百向下，所以一算你就知道 T 就是多少，两百牛顿。这是第一个。接下来第二个，他问的是什么？问这个木板给人的正向力是多少？你看这他这样问法，是不是等于已经是问到一些细部的一些细节了，对不对？你就要联想到这个时候我要改用什么法？我要改用独立法把人抓出来看，可以吗？独立看人，来，注意了，孩子。
第八列第八103页第四题第六题翻过来15题好32类第二类第三类第三类第四好110页第三题第五题右边第七题第九题好翻过来13题好114页翻第二类第二好117第二题第四题第五题第九题好重心与直心这边123页翻第三类第三翻第四类第四125页类第五127页拍手，哎，拍手，拍手。